现场到处可以看见堆积如山的垃圾，空气中弥漫着难闻的气味。议员陈汉立与环保局长一同会勘永兴废土场，议员表示，倒出来这个垃圾哈，每天晚上当地的居民呢也因为风向哈要忍受这些垃圾的这些恶臭。那至于当时呢，是因为我们南投县政府呢，好允许这个南投市公所重新来把这个永兴废土场来重新来营业哈，责任的归属哈，我觉得应该我们南投县政府有占有一半的责任哈。当地的民众对于现况也感到相当的困扰，要求县政府要尽速处理。环保局局长也承诺当地民众会加速与相关单位的沟通，并做好监督的工作。但是所能看到的都是一堆的垃圾，是不是要赶快清除，以往以渠道又把这些渗透到地下水处下去，又污染整个大南投地区了。我们会确实要求南投市公所确实依据他的清理计划书的内容来彻底执行，我们会持续的管理直到他整个执行完成为止。议员表示，县府应该要求相关单位在最短的时间内清理好废土场内的垃圾，善尽监督职责。那现在就是说，我希望说，第一个我们外道垃圾量有多少然后再来就是说，你有没有办法期限，在一个期限之内呢，要求我们市公所呢，把这个倒出来这个垃圾呢，在短期之内把它清除干净，不要影响到我们南投市未来的地下水。我觉得这个非常的重要。再来一点就是说，我们要好好讨论，就是说，在这些东西到底有没有毒所以我希望说，在短期的时间之内，要求我们市公所跟我们县政府呢，来重视这个问题。环境保护是现在人人都相当重视的问题，相关单位责无旁贷，应该尽速处理，给民众良好的居住环境。民视新闻杨志凯南投采访报道。